现在新型冠状病毒伫全世界流行，虽然台湾疫情控制了真好，但是22号下午，中央疫情指挥中心也宣布出现了一名本土的案例。这个案例活动的范围拢伫北部，但是市长杨伟霆接受访问的时阵也强调，台南接下来的跨年活动也会加强防疫的措施，希望民众会使多多来配合。我们将会依照中央流行疫情指挥中心的指示，来要求我们的这个参与的人来做好防护。万一如果这个疫情有逐渐扩散的现象，因为按765所接触的3个人都已经感染的，那这个新的人他又有曾经在北部活动，但是我们真的如果说造成他2个地方在台北，1个地方在桃园，如果真的造成其他的这个不必要的这个人流，所可能造成威胁，我们将会用最严格的标准来审视。这最严格的标准的审视是不是有这个？上次我们以前我们的那个马拉松也停办过那以前世界篮展也国际篮展也停办过，所以说我们可能还会考量，如果说大家不遵守防疫措施，或大家不戴口罩、不保持不勤洗手、保持社交距离的话，那我们就那个跨年活动可能就会做一些其他的考量。跨年前还有1场嘛，那如果这场大家不能够遵守防疫规定的话，我们跨年可能会再做一个另外的考量。中央疫情指挥中心也呼吁民众，除了爱勤洗手、甲挂嘴掩以外，也会使减少出入人较侪公共场所。指挥中心也强调，这案例是被无遵守规定的国外机师传染，所以也会针对航空业的防疫规定来做检讨。但新闻郭博义采访报道。